我给你们看一个非常恶心的东西啊，比如说我现在想卖这一把手机，对不对 ？OK， 好，然后我就对着这把手机直接哐拍。好，然后我们把刚刚拍的那4张图片直接拼图好之后，我们直接扔给这个 AI， 然后点击上传文件，从手机相册里面选好拼好的这张图，然后我们输入一段语音，这是一把双折叠手机，帮我生成一条宣传广告视频。好，然后我们把这些错别字啊有的没的给它删一下，直接点击这个立即生成。好，2分钟之后看一下结果，视频生成好了，给大伙看一下哈。A display that folds once and folds again. Epic quad camera, hands-free calls, immersive gaming, pocket-sized elegance when you're on the move. And when it's time to create or work, it stands on its own and runs multiple apps like a pro. 它是中英文都可以，你想生成什么国家的语言，它都可以说，国内外都能做哈。注意看啊，它就是这么简单的一条提示词。这是一把双折叠手机，帮我生成一条视频，就这么简单。如果说你会写提示词，它可以生成的更好。所以是不是很恐怖？就以前你拍一条这种视频，文案、脚本、拍摄、剪辑、场景、模特各种的，你是不是？我觉得没有1万块搞不定吧？现在这种5毛钱都不用，一条视频不到5分钟，5毛钱都不用。所以说，你说 AI 要不要学？